课文12篇，诗篇40篇。我耐心听候上主，伊有鸭耳孔听我的哀求。伊对死亡的陷阱，对土脉中甲我牵起来。伊予我徛伫石板顶，予我的骹步安稳。伊教我吟新的诗，唱歌学乐咱的上帝。真侪人看到就敬畏来信靠上主。专心信靠上主的人真有福气。伊无拜偶像，无甲拜假神的人做伙。上主我的上帝啊，你有为阮成就真侪奇事。啥人会当甲你比？你为阮安排的计划遐尼多，要讲嘛讲袂了。祭司甲礼物你无爱，小法者甲赎罪者你嘛无爱。你有开我的耳孔通听。所以我应讲，我伫遮。你对我的指示拢记伫律法。我的上帝啊，你的旨意我欢喜遵趁。你的律法伫我心内。